它的花蕾生长蕴藏于根部泥土中，在冬季寒霜时节，万物都停止生长时，独自开花，因此称为冬花，又名款冬花。李时珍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：款者，至也，至冬而花也，故此得名。款冬花是菊科款冬属多年生草本植物，花蕾是从横走的地下根茎处长出，先开花，待花谢后叶才生出。头状花序单生于茎的顶端，黄色花冠似蛇状，叶呈卵形或廓心形，叶片边缘有波状，下面密集地长着白色绒毛。款冬花药用部位主要是根部生长蕴藏的花蕾，花蕾尚未出土，苞片出现紫红色时采收，采收时用锹将款冬花全苗刨出，将花蕾摘下放入筐内，将根仍埋地下，来年再收。花蕾采挖后不可以水洗，否则花朵易变黑。唐代著名诗人张籍一次外感风寒，咳嗽不止，有位僧人推荐他用款冬花泡水喝，他一方服用，果然病情好转。兴奋之余，他写下：僧房缝着款冬花，初四云行日已斜，12街中春雪遍，马蹄今去入谁家。这首诗表达了诗人对款冬花由衷的赞美。款冬花被称为咳嗽克星，民间有贝母、冬花专治咳嗽一把抓的说法。款冬花，你的家乡有吗？知道它的哪些妙用？评论区来聊一聊。更多植物知识，请关注南风。